据相关媒体报道，8月9日，一组林青霞古英梦42年前的同框旧照曝光。这组照片拍摄于1977年的意大利，那是两人出道才不过3-4年。虽然照片拍摄时间距今已经42年，但两人的装扮放在今天依旧很潮。照片中两人的穿着身份文艺，让人不禁感叹他们俩的穿衣品味和美貌，实力美貌啊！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